Hello， 大哥大姐，大家好！今天丽丽给大家推荐一款车，就是我身边的这一款基于大通 V80长轴高顶底盘所打造的无中门版的 B 型小房车。大家跟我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这台车它车身长度是5.7米，宽是2.1米，外高是2.8米。内高1.86米，是从外观上面呢，保证了一个好停好开的一个便利性。从内部空间上面的话，又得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舒适性。我们先看一下外观啊，我们现在是走在了车身的右侧，外方它是一个3米乘以2.5米的一个遮阳棚，在外侧呢，我们有一个可以活动的一个外置一个小桌板啊，然后呢，在车身的两侧都有一个双层亚克力的外推窗，尾门这边呢有一个备胎支架，以及尾门两侧也有外推窗，以及这个防蚊虫、防隐私两用的一个纱窗。上方安装有200瓦的太阳能电池板以及高位的摄像头。再来看一下车身的左侧，充电呢都是这种220伏的一个外接市电充电，7孔新能源的充电也是非常便利的啊。基本上的话呢，就是 V80这个外观的话呢，大家已经非常的熟悉了。这款车呢，它最大的一个优势以及特点呢，就是第一就是无中门版的，它是从这个副驾驶这边上车的，整车荷载是6人的，带大家里边去看一下。首先呢，副驾驶这边呢是一个导游椅啊，不占用空间，非常方便的。我们上完车以后可以坐在这边，然后平常的话呢，这儿是一个很宽敞的一个过道啊。来看一下中控，此台车呢它是一个2.0T 的柴油发动机，6AMT 的变速。好，我们里边来看啊，整车荷载是6个座位的啊，前方2个座位，后边的话呢是一个4座的对卡座。特别是这个对卡座啊，这个中间的空间呢是非常宽敞的，从前方座位到后方座位中间呢是2米的一个尺寸啊，非常的舒服。然后另外的话呢，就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桌子的话呢，这个固定的位置是很大的，可以随意去调节。如果说你想离这个您的位置近一点的话呢，可以往这边来挪；如果说想往那边去的话，可以就是往那边去挪，很方便。还有一个是什么？就是整个中间这个部分很通透。为什么说它很通透呢？大家可以注意一下，我的左侧还有我的右侧都有窗户，等于说我们在停车的情况下，把窗户打开以后，空气可以直接形成一个对流，所以我们不用担心无中门版的会压抑，根本不会的。然后它的会客区对面呢是一个大吧台 ，B 型房车里边这样的大吧台是非常少见的。啊，有很充足的一个操作空间。在这一面呢，是一个不锈钢的洗菜池，冷热两用的旋转水龙头，800瓦电磁炉。然后在这个位置呢，我们可以平常像电饭煲呀、空气炸锅呀、榨汁机呀这一些家用电器，通通都可以搬在这上面。下面的话呢，是咱们厨房的一个储物空间，特别是厨房的像碗筷呀、灶具怎么收纳，这边有一个侧推柜。设计的是非常方便的，包括这边的话呢是一个冰箱，102升的，容纳量呢也是非常大的。然后再往后边来呢，就是咱们卫生间的一个区域了。卫生间的话呢也是做到了一个高配，上方呢双向换气扇，带灯LED 的换这个灯，然后还有折叠水盆，抽拉两用淋浴花洒，高清化妆镜，下边呢是一个固定式的旋转马桶。把这个卷帘门呢轻轻拉上，然后它就形成了一个封闭的空间。使用起来的话呢，里边这个空间呢也是非常的宽敞的，并且呢，整个车它的一个色调配色呢也是呈米黄色这样的一个色调搭配，很温馨、很干净、很舒适这样的一个这种视觉感受啊。此车呢配备的是一个海尔的顶置中央空调然后在这边的话是我们的一个集成的总控面板，上面呢就是各项电器的话都可以一键操作，它总电源还有一个一键关闭所有电源这样的一个功能。旁边的话是这个库仑计，可以直接显示目前电量的一个使用情况。这边呢是一个15升的大宇微波炉，然后车身的左侧这边呢全部都是一台吊柜保证很充足的一个储物空间。最后呢就是咱们后边床铺的这个位置了。这个床呢是非常经典的一个后置横床，稳定性强，并且的话储物空间也比较充足。还有一个就是大家可以镜头上看到这个床多做了一个工艺，它是一个带过道的。带过道的一个好处就是，第一的话，我们方便去收纳一些比较长一些的这些物品，对吧？比如说折叠电动车、折叠自行车。还有一个呢，就是上下车
很方便，前后也比较通透。这个床的尺寸给大家报一下啊，它是宽度是1.27米的将近1.3米，长度呢是1.87米的双人床，然后并且在后边的话呢配有这个置物网，晚上的时候可以把手机呀、手表呀这些东西把它放在这边，以及呢床头位置呢有220伏12伏电源插座以及阅读灯。最后呢，就是对这台车进行一个总结。此台车它配备的是3000瓦的逆变器，顶上有220瓦的太阳能电池板，标配电池是400安时的，但是咱们可以增配到800、1000都可以。清水箱是80升的，灰水箱是25升。夏天有空调，冬天有驻车水暖。固定马桶折叠水盆，外置户外无明火的柴油抽拉炉，这些功能全部都是在这车上都有体现的。好的，以上就是这台车的基本情况。喜欢的话，记得给下方评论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